海尔的滚筒洗衣机，咱们拆解看看内部结构。控制方式为旋钮加触摸。桶内有照明灯。相对咱们之前拆解的洗衣机呢，多了一个智能投放功能，可以把洗涤剂盒呢加满，它会自动控制使用量。洗涤柔顺剂盒。洗衣机的顶部，首先是进水电磁阀、洗涤剂智能投放器、配重水泥块。正面是热风烘干系统，上面采用的是一颗召集异步电动机，功率为48瓦。显示控制面板、控制旋钮、编码器。上面还有一个振铃，2枚电容触摸弹簧。正面有3防漆。前壳的电磁门锁。下面有一个强制解锁的拉线。拆下前壳的洗衣机，上面洗涤剂盒有4个通道，通往内桶。这里是暖风烘干的通道，水位传感器，下面连接着水位、压力、气管，配重水泥块。现在可以拆出顶部的智能投放器了。投放器上面有4组进水电磁阀，2只永磁同步电机。内部呢加了一道预混仓，可以将洗衣液和水充分溶解，再喷湿衣物。配重水泥块，哎呦我操，真沉！烘干系统出风口的温度传感器，水位管，热风烘干系统。这面是进气孔，连接到那里。离心式风扇，往前吹风。前面是电加热管，串联着2颗过温开关。上面有隔热瓦。拆掉前面的配重水泥块，小点啊！超重的一块水泥块，可以看到右下角的排水泵了。洗衣机里面有硬币的话呢，会卡住排水叶轮，无法排水。摘下后壳，断开所有连接线。好，滚筒拿出，底部排水管、水位检测管，4根阻尼撑杆。哎呀，之所以有4根呢，是因为顶部采用了2根吊装弹簧。接下来是滚筒的背部，同样采用了直驱马达，免去了皮带的传动，动力呢直接传递给内桶。电机下方是它的洗涤水温加热器，也可以叫它热得快。下方有个水温传感器，这里还有一个水温传感器。3项直流无刷的外转子，外圈有36块磁石，内部为无刷电机的内定子，一共27组绕组。它的外筒呢为螺丝拼接，抠开给大家瞧一瞧。这就是洗衣机的内筒。最后看它的机壳，右下角的排水泵、排水管，左侧3项直流无刷电机驱动盒，整个驱动板做了灌胶处理，右侧大散热片，下面有整流桥、MOS 管，后面还有电容、电源板。洗衣机拼回去了，螺丝没剩，就剩了一根拉线，强制开门的拉线。